大家好，我是轩妈，欢迎您收看我的频道。要说这个时候全身上下哪里最不舒服，嗓子肯定能排得上号。干冷的空气刺激，喉咙里的水分流失，动不动就咽干、咳不停、花粉、灰尘增多，一不小心吸进去，嗓子更是整天发痒难受。要是碰到流感，整个办公室都是此起彼伏的咳嗽声，让人听了都想逃离。终于好的差不多了，往街上走2步，冷空气也直呛喉咙，进了室内温度一升，这一冷一热，嗓子就更加敏感，身边总是可以听到咳嗽的声音。一位老清嗓的同事也无可奈何，这几个月嗓子就没有好过，即便没有着凉，嗓子眼不仅发堵，这又干又刺又痒，就像几百只蚂蚁在爬，不咳憋得难受，一咳停不下来。要是经常抽烟做饭的人，咽喉异物感更明显，老想咳，有时候吃饭睡觉都受影响。咽喉作为消化道和呼吸道的交界处，很容易出现问题，而且很容易反复。据国民咽喉健康白皮书发布显示，87%的受访者被咽喉问题困扰，即便是轻度的不适人群，每个月都会出现1次左右的咽喉不适。关键这咽喉炎究竟是怎么回事呢？很多朋友以为个嗓子不舒服只是因为太干了，其实不能。70%到80%的咽喉是由病毒引起的。我们每一次呼吸，空气中不计其数的微颗粒、微生物就会进入呼吸道，特别是长时间待在不怎么通风的室内，空气质量比较差，鼻黏膜抵御外界病菌和细菌的能力下降，咽喉受到刺激，一些病毒就容易入侵咽喉，引发炎症，继而出现异物感、干痒、有黏痰、不容易咳出的不适症状。但是频繁的咳嗽来清嗓子会引起我们的声带和肌肉频繁剧烈的收缩，会牵拉黏膜，反而会造成声带的黏膜、咽部黏膜的损害。所以我们在日常生活中平时要多吃一些润喉的食物，今天就用罗汉果搭配这几物，可以止咳润肺化痰滋润喉咙，一起跟着视频看具体做法吧。准备一个罗汉果，罗汉果的最大功效，第一就是止咳化痰，辅助咽炎。罗汉果中含有低甘露醇，可以有效止咳化痰，缓解咽喉的不适症状。对患有咳嗽咳出来的那个痰很黄又粘稠，或者急性蔓延炎以及百日咳等疾病的人来说，适当吃一些罗汉果茶，可以快速减轻咳嗽的症状，让喉咙恢复到舒适的状态。第二个，可以美容护肤，延缓衰老。罗汉果中含有大量的维生素 C， 具有很好的美容护肤的功效，因此罗汉果营养丰富，富含蛋白质以及各种天然营养元素，可以为皮肤的新陈代谢提供足够的能量。罗汉果还有很好的抗氧化作用，吃罗汉果还可以有效清除体内自由基，达到延缓衰老、延年益寿的效果。第三，预防心脑血管疾病。罗汉果含有天然的降血脂成分，比如粗纤维、油酸以及亚油酸等多种不饱和脂肪酸，可以有效分解脂肪，减少脂肪在血液中的沉积，对于预防诸如高血脂、动脉硬化等心脑血管疾病都有很好的作用。罗汉果洗干净之后，把它捏碎，放入一旁备用。接着我们准备一个橘子皮。橘子皮的功效，第一，它具有开胃理气、止咳润肺、解酒醒神之功效，主要是治呕吐或者口干舌燥、肺热咳嗽、饮酒过度的病症。第二，可以燥湿化痰。新鲜的橘子皮中含有大量的维生素 C 和香精油，具有理气化痰、健脾和胃的功效。将它嚼碎之后，吐掉这个残渣，重复数次，对去除口腔异味比较有效。第三，主治咳嗽。橘子上有一条条白色的经络，这是药用价值很高的经络。老人们经常说吃橘子容易上火，但是
菊络一起吃就不容易上火，因为菊络是一种清热的中药。橘子皮洗干净之后，用剪刀把它剪成小条，接着再准备一个苹果，苹果可以健脾养胃、生津止渴、润肺嫩肤、除烦安神、解暑醒酒，对身体健康极有好处。它的具体功效，第一，可以美白润肤。苹果含有比较多的镁、果胶、维生素 C， 有助于清除机体组织器官中的毒素。苹果中营养成分可溶性大，容易被人体吸收，有利于溶解硫元素，使皮肤保持水分，润滑柔嫩，红润光泽。第二，减脂瘦身。苹果中含有大量的苹果酸，可以促使积存于人体内的脂肪分解。苹果还能增加胃的饱腹感，是饥饿时最佳的食物。肥胖的人每天吃一个苹果代替晚餐，2周可以看到意想不到的减肥效果。第三，安神催眠。苹果中含有的磷和铁容易被肠壁吸收，具有补脑养血、凝神安眠的作用。苹果的香气是预防抑郁的良药，其香气成分含有 92% 的醇类， 6% 的碳类化合物，其浓郁的芳香对人的神经有很强的镇静作用，会使人精神松弛，催人入眠。接着再准备几个红枣，再用剪刀把它剪成小块。红枣的功效，第一，可以改善肠道功能。红枣中的纤维素能够促进肠道蠕动，改善便秘问题，并有助于排毒养颜。第二，可以补血养颜。红枣富含铁和维生素 C 等营养物质，能够促进血液循环，提高血红蛋白水平，对贫血和气色暗淡的人有益。第三，可以补益脾胃。红枣具有温和的性质，可以健脾和胃，增加食欲，缓解胃部不适，对于脾胃虚弱、消化不良的人有益。第四，可以美容养颜。美容养颜是红枣泡水喝的重要功效，因为红枣都是可以为人体补充丰富的营养，让人体吸收丰富的植物蛋白，促进皮肤细胞的合成。接下来把这4种食材放入锅里，再加入600克清水，煮上15分钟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视频看到这里，麻烦动动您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个赞吧，非常感谢。煮好之后，我们只需要喝这个水就可以。这一款苹果茶，你连续喝个3-5天，就像换了一个新嗓子一样，很舒服。好啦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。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的，欢迎您的订阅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，下个视频见。